大多数人都有自己的童年阴影。我小时候最害怕看见村里的王麻子，起初他也是正常人，直到经历那场诡异事件之后，变得和鬼一样的吓人。有一段时间，王麻子鬼迷心窍，一心想上山抓野兔子下酒，可惜他毫无狩猎的手段，只是简单挖一个坑洞守株待兔。然而坑洞太浅，根本困不住野兔，反倒经常能捕捉到刺猬。当年刺猬还不属于保护动物，在王麻子眼里，刺猬只是长了刺的野兔而已，照样可以吃肉。村里老人劝他最好不要伤害这种高灵性的动物，可他偏偏不听，还笑话别人不会享用高端美食。他把刺猬捕捉回家，并不宰杀，而是起锅烧水，把水烧开之后，快速抓住刺猬丢进锅中。当刺猬触及开水的瞬间，发出悲惨的哀鸣，王麻子根本不给对方逃窜的机会，迅速盖上锅盖，并用双手紧紧按压，直到锅里没了动静，方才拿开锅盖查看。正如他期待的那样，被开水烫脱皮的刺猬没了针刺，变得白白嫩嫩。王麻子这才将它化整为零，剁成肉块，接着重新起锅倒油，大火红烧。还没等肉炖烂，就急不可耐地大口品尝起来了。别看他喝酒吃肉这么欢快，没过多久倒霉日子就来临了。起初他只感觉后背发痒，让他老婆帮忙抓挠止痒，没想到被抓挠过的后背血肉模糊，甚至腐烂发臭。他老婆一边帮他包扎伤口，一边埋怨他不该吃那么多的刺猬肉，比起身体的痛痒，王麻子更受不了他老婆的碎嘴唠叨，当即披上衣服走出家门，直到他老婆做好晚饭，也不见王麻子回家。虽说他老婆心里有气，也不能放任不管。他先在村子里找了一圈，然后又上山寻找。那么大的山林，找一个人如同大海捞针。他老婆扯着嗓子边走边喊，根本没有回应的声音。正当他绝望之时，突然看见山林之中火光闪动，他老婆大着胆子走向火光的方向。等他走到近处方，才看清火光来自于一口大锅下面，大锅之内热气腾腾，似乎有人在烧水。那个烧水的人正是自己的丈夫老王。看见丈夫的那一刻，悬着的心终于放下来了。只不过王麻子跪在地上摆弄树枝，并不理人。他老婆以为对方还在生闷气，于是上前准备说些好话。不过等他看清对方脸面之时，顿时被吓得惊叫起来。只见王麻子脸和脖子上全部都是木棍，那些木棍深深插进皮肉之中，血流不止。而且他还在不停地加工木棍，他把木棍一端削成尖头，然后继续插在身上。等他老婆反应过来再想阻拦，对方已然变成刺猬模样了。如同刺猬的王麻子好像一具行尸走肉，僵直走向大锅。此刻大锅里咕咕作响，他老婆突然想起王麻子平日里烧水烫死刺猬的场景，难道王麻子也想尝试被开水烫脱皮的感觉吗？虽说他心知肚明，却也没有力气阻拦住王麻子。幸亏他急中生智，从地上搬起一块大石头砸向大锅，咔嚓一声过后，大锅里面的开水顺着破损的锅底流淌出来。当热水流入旁边草层之内，突然从里面发出一声惨叫，接着从里面逃窜出来一只全身发白的刺猬。与此同时，王麻子好像失去控制一般，身体发软向后瘫倒。他老婆连忙将他搀扶回村，请求救助。在村民帮助下，连夜送往医院救治，最终没有死亡。然而王麻子对于那夜的恐怖经历一无所知，他只记得从那以后自己有了王麻子的外号，因为他身上那些永远去除不掉的坑洞太过吓人。但凡谁家小孩不听话，只要大人喊叫一声王麻子来了，那家小孩保准变得很老实。